馬太福音12章28節，我若靠着神的靈趕鬼，這就是神的國臨到你們了。路加福音10章1至9節，這事以後，主又設立70個人，差遣他們兩個兩個的在他前面，往自己所要到的各城各地方去，就對他們說：要收的莊稼多，作工的人少，所以你們當求莊稼的主打發工人出去收他的莊稼。你們去吧，我差你們出去，如同羊羔進入狼群。不要帶錢囊，不要帶口袋，不要帶鞋，在路上也不要問人的安。無論進哪一家，先要說：願這一家平安。那裏若有當得平安的人，你們所求的平安就必臨到那家，不然就歸於你們了。你們要住在那家，吃喝他們所供給的，因為工人得工價是應當的。不要從這家搬到那家。無論進哪一城，人若接待你們，給你們擺上什麼，你們就吃什麼。要醫治那城裏的病人，對他們說：神的國臨近你們了。按住聖經所記載，2000年前主耶穌來臨，開創咗新約時代，同時將神嘅天國帶嚟呢個世界。從嗰時開始，信徒就能夠擁有天國嘅權柄同埋能力，如經文中提到嘅12個門徒、70個門徒等。縱然喺當時佢哋都未符合信仰嘅高標準同埋資格，但因住主耶穌已將天國嘅權柄賜下咗，故此佢哋都能夠行使呢啲權柄同埋能力。馬太福音16章18至19節，我還告訴你，你是彼得，我要把我的教會建造在這磐石上，陰間的權柄不能勝過他。我要把天國的鑰匙給你，凡你在地上所捆綁的，在天上也要捆綁；凡你在地上所釋放的，在天上也要釋放。當基督徒能夠行使天國嘅權柄同埋能力，用指頭爭戰趕鬼，就顯明天國已經臨到世間啦。路加福音11章20節，我若靠着神的能力趕鬼，這就是神的國臨到你們了。路加福音10章17節，那70個人歡歡喜喜的回來，說：主啊，因你的名，就是鬼也服了我們。所以主耶穌嘅降生、傳道、侍奉同埋誕生新約教會，就係神嘅天國直接降臨喺呢個世界啦。其實喺舊約時代，神嘅國未降臨之前，全地充滿咗好多被鬼附着、需要神嘅釋放嘅人，包括當時以色列嘅君王掃羅、以色列嘅宗教領袖法利賽人等，都充滿住邪靈嘅壓制。因為當時屬撒旦嗰邊嘅靈界力量非常強大，所以義人嘅禱告，例如但以理嘅禱告，亦往往被空中嘅魔軍攔阻同埋克制。而且嗰啲由墮落天使與人類交合出嚟嘅上古英武嘅人，即係瓦弗謙嘅存在係好普遍，體能亦非常強大。眾人皆知嘅有約書亞時代迦南地嘅巨人，同埋大衛時代嘅巨人哥利亞。只有一啲如約書亞世代同埋大衛等懂得禱告嘅義人，去尋求天國嘅權柄同埋能力，先至能夠輕易勝過呢啲嘅邪靈。因此，當主耶穌將神嘅國降臨之後，令靈界同埋地上都產生咗新嘅現象。第一，喺靈界方面，製造咗2000年嘅新約教會時期，好多信徒都能夠趕鬼、治病、行神蹟，就好似喺12門徒、70門徒身上所見嘅現象。不過，按住聖經所講，當教會時期結束，信徒被提之後，啟示錄級數嘅災難就會發生。其中一個可怕嘅現象，就係邪靈會再一次從無底坑被釋放出嚟，迷惑列國，統治世界，並且有各樣嘅怪物出嚟傷害人類。事實上，撒旦同樣知道呢個聖經預言，所以佢不斷部署喺教會時期完結之後，即係2016年能夠自由作工嘅計劃。第二，喺地上列國同埋以色列方面，因住以色列人釘死主耶穌，棄絕咗神。喺呢段神國降臨嘅時期裏面，以色列同當時代撒旦所掌管嘅帝國羅馬就先後踏上滅國之路。而羅馬即係尼布甲尼撒王像鐵嘅雙腿所象徵，一腿代表東羅馬帝國，另一腿代表西羅馬帝國。從主耶穌嘅降臨及至新約教會嘅誕生，原來為要止住撒旦喺列國嘅工作有2000年之久，以及按住神嘅計劃暫停咗以色列國嘅發展，將原來嘅枝節折落嚟。
直到世界末了，2000年新約教會天國時期結束，亦即係啟示錄時代來臨嘅時候，以色列經已再次復國，回復到新約教會未誕生、神嘅天國未曾降臨嘅時期一樣。呢條原本嘅枝子就再一次被接上啦。至於尼布甲尼撒王嘅像，由當時雙腿所象徵嘅羅馬，亦將要重新接軌到最後半鐵半泥腳嘅部分，亦即係現今嘅歐洲經濟共同體，或稱歐盟。靈界裏面，自古以嚟邪靈喺列國嘅工作，亦將要進到最後復甦嘅階段。因此，撒旦喺2016年之前加緊推行佢種種嘅部署。